牛奶下来喽！哇，老爹好屌！哎，好屌，老爹捞到了。那我们今天开始这个流水拉面。那事不宜迟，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耶！好，我们流水拉面准备完成。耶！这其实是有专有名词，它叫流水凉面乐园。我来下面，我来下面。我也想下面，老爹，哎，下面。到这边，一人一个位置，这样。还要卡位哦，快点，我来看快点练，还要练走位。我来点。我干，我的妈妈的。哎，我这里永远20哎。我直接拿这边的好了，他都没在动。突然烂死很多。我还是拿懒人和这一区的好。不要！别说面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乐趣。这也是抢得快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准备的这些东西，我们有布丁，平常都开过了，我开个。拿着就借货，大家应该都很喜欢吃布丁吧？然后加上讨厌，要加上流水面是不是更喜欢？直接加10分这样，然后布丁还买不同种口味的，记得要把它切切。还有蒟蒻果冻，这是老爹挑的，还有爱玉，然后还有这个中华豆花倒灰，然后我还买了卡迪娜跟满天星。卡迪娜我没办法接受，我今天会不会拉肚子？不会，我保证，你们拉肚子再找我。然后还有那个杏仁果感觉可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开始，那我们先加我们汤底，我们汤底决定用牛奶来试试看。水啊，再买一瓶巧克力。酒精没有巧克力抽这样。好像勉看强可以。它抽上去。哎，抽不上去，你要再去买一瓶。加冰块，加冰块。好恶哦！你们不觉得这很像土石流吗？对，等一下，我们快点猜拳。对，我们要猜拳决定说谁拿汤匙，谁拿汤匙要跟刚刚一样是。丁牛奶下来喽！哇，老爹好屌！哎，好屌，老爹捞到了。小猪也捞到了，来，再来。我是汤匙。老婆有希望。断了吧！而且这个铲下去后就看不到了。对。哎，我们3个人一起。这个我不懂。嘿，来，对，然后老爹上去夹。对，我堵住老爹上去夹。不，全部都变小猪了。我们刚刚前面一直夹，然后就碎掉了，对就往下流了。不行，我们还是我觉得一定有方法，一定有必胜法。这个不用了，这个渣基本上我们捞不到。这个战斗力只有我的渣渣。哎，太快了！哎，不能给你们。为什么还有布丁？还漏1分。哎呦，可以耶！你竟然还夹得到，还夹得到。哎呦，啊，没有，2分没拿到。不要犹豫啊！看到3分啊！我来了！没想到都好吃哎。接下来慢慢来。好喽，我要让它沾太多之前把它夹起来就好了。你不要怕，我很仁慈的。哎，这好像喜瑞了。这也还好，饼干泡对啊，奶。好像喜瑞了。真假？哎！对啊。可恶，你们很好吃。你看我这样子，哎，你在玩串烧，还有这招。我超屌！我说你觉得当时没有优势。没有，这才平衡。好，行，我不假了。